圣咏集第四十一篇，达美诗歌，交与乐观，眷顾贫穷人的人，真是有福。患难时日，他必蒙上主救助，上主必保护他，赐他生存，在世上蒙福，绝不将他交给他的仇敌而任敌所欲。他身吟床榻，上主给他支援，他患病时必使他转危为安。我曾哀求你，上主，求你怜悯我，求你治愈我，因为我得罪了你。我的仇敌反而恶言辱骂我说，他何时死，他的名字几时泯灭。前来探访我的人，只以虚言相待，其实是心怀恶意，出去便说出来。恨我的人，个个窃窃私语，咒我遭殃生疾。愿他身患恶疾，愿他一病不起。连我素来信赖的知心友好，吃过我饭的人，也举脚踢我。上主，求你可怜我，使我病除，为使我能对他们加以复仇。我以此作为你珍爱我的记号，就是不让我的敌人向我夸耀。你时常保持我无灾无难，使我永远站在你的面前。愿上主，以色列天主，受赞颂，至永远直到永远。阿们，阿们。